继中共喉舌放出所谓的宇宙真理、天命论，还有宪政王国论之后，最近这个中共党校的刊物呢，又发出了党性优于人性的癫狂之言。学者们指出，共产党的那套无神论、斗争哲学，还有枪杆子里面出政权的理论，是兽性的真实体现。那么，在当前全民觉醒、抛弃中共的大背景之下，中共频频发出谬论，这都彰显了理论乱伦的软肋。8月19号，中共党校刊物《学习时报》刊出题为《关于党性与人性之变》的文章。文章宣称，中国共产党的所谓党性是人性的优化、升华和结晶。共产党的党性特质为社会先进者所执所尊。文章刊出后，在网络上招来一片骂声。网友墨句写道：“党姓猫姓狗，没人有意见，但不能踩着人性往上爬。”网友渔夫 KDG009 质问：既然党性是人性的优化、升华和结晶，为什么党员领导干部中兽性特征明显的人却层出不穷，而且是在兽性高潮期屡被提升？共产党一边做着比黑社会还要无耻、还要残暴、还要冷酷的做法，另外一方面又从理论上、从说教上、从舆论上，一定要站在世界道德最高点，可以讲是极尽无耻。共产党的党性完全泯灭了人性的一种暴虐的性质。作家盛雪指出，黑社会只是在政府以外做出了一些干扰社会的事情，共产党却在利用整个国家资源来行黑道的同时，又控制舆论来把自己打扮成救世主的形象。学习时报的这篇文章还宣称，人性中向往美好未来、追求幸福生活以及自由、平等、民主、人道，也都是党性中的基本要求。共产党搞绝对的服从，根本就不可能有什么自由的。他讲斗争的话，不可能讲平等的。如果都平等的话，还有什么阶级敌人要消灭？其实西方这种自由、民主啊、平等啊、博爱啊，跟他的信仰是有关系的，因为他相信人是神造的，在神之下人人平等。九评共产党一书指出，在共产党那里没有普遍的人性标准，善良和贪恶、法律和原则变成随意移动的标准。如今，在党文化泛滥的中国社会，兽性在中国大行其道。司机开车撞伤人后，倒车将伤者杀死的故事层出不穷，禽兽老师、禽兽医生比比皆是，毒食品、毒奶粉、地沟油成了家常便饭。更有媒体报道披露，超越人类底线的活摘人体器官，成为了中共谋取暴利的最快捷手段。九评共产党深刻地揭示出中共党性的实质表现：不能杀人，但党认定的敌人除外；孝敬父母，但阶级敌人父母除外；仁义礼智信，但党不想或不愿意的时候除外。中共为了维护自身的存在，无所不用，而又毫无底线。文化大革命期间，父子相残、夫妻反目、母女告发和师生互斗的事情普遍存在。据说，前重庆市委书记薄熙来为了向党表忠心，文革中不惜用脚踩断父亲薄一波的3根肋骨，表现出一个所谓真正共产党员的忠诚党性。从本质上来讲，所谓的中共要求的党性，就是围绕如何维持它的政权和统治。现在已经有1亿4千多万的中国民众退出了中共的党团队，人们呢没有了党性，恢复了人性，中共的统治即将崩溃，这就使中共十分的恐惧。今年5月以来，中共喉舌出现了多篇奇闻怪论。有评论文章指出，中共喉舌无法承担重塑自信、对抗西方意识形态的担子，反倒使自己丢人现眼、贻笑大方，恰好暴露出中共当今理论乱伦的软肋。